听众们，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有着韩国娱乐圈史上最恶劣的记者之称的 Kim Yong-ho 要被法律制裁了。 Kim Yong-ho 是娱乐新闻出身的 YouTuber， 以经常爆料艺人们有的没的谣言而著名。首先给大家快速介绍一下 Kim Yong-ho 都做了哪些傻眼报道以及爆料。防弹双人党不会续约，会有退团的成员， BigBang 多次抄袭，金根某性侵酒吧女服务生，这件事情法院已判定无嫌疑处理了。韩妮斯出生于酒店小姐，在夜店吸毒。 Park Sung 在夜店见了现在的妻子后，与原本要结婚的女生分手了。 Park Sung 提告亲哥嫂子，是因为当时是女友的妻子挑拨离间，以辩论与强加人同居。女杰森能登顶是因为朴明素的功劳，女杰森踩着比自己能力不足的朴明素上来的。 Ray 挪用公款诈骗赌博，然后再报道了自己调查很久的政治人物的绯闻，当天发生了村里离世的事件。结果他发文表示，紧急接到村里死亡申告，经理啊，为什么偏偏是今天？一句话，就是个王，8888个蛋。而根据首尔警察厅重大犯罪调查队表示，他从2020年8月开始，就透过自己的 YouTube 频道对多名艺人进行威胁，如果不给钱就会爆料他们。因为当时就算真的是很清白的艺人们，如果有这样的谣言被爆料的话，也会影响到形象，所以很多艺人们都给了他钱。根据警方表示，他从涉坏艺人那里获得的金钱高达数亿韩币。目前首尔警方已在21号向检方提出了对 Kim Yong-ho 的恐吓罪的拘留令申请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留言。这个垃圾还没有去监狱吗？身为前 BigBang 现防弹粉丝的我来说，一想到因为这家伙而受到的痛苦，就拜托进去后被打死吧，人生过得太肮脏了，用巧诈他人威胁他人生活，这样生活的话会很幸福吗？就是跟垃圾一样的寄生虫，真的是那样。一想到他当时说防弹有成员退团，还开直播说防弹可能会解散的话，就防弹。对了，今天防弹双人团全国发表了新曲 3D， 我们马上来听一下。下个消息是2019年因想见你人气大增的演员许光焕将出演李松韵、于正明、金木元、李光洙等演员出演的韩剧 No Way Out， 正式进军韩国演艺圈，而引起了韩国网友们的关注。最近刚追完想见你，真的大发，太期待了，光焕真的很想见你了，竟然能听到这么好的消息。脸蛋真的是韩国人喜欢的长相哦，我没看过想见你，但他的外貌是我的菜，我的爱许光焕，希望能在韩国继续活动。之前上传的慰安妇照片还在 IG 上，对他的印象很好，希望能跟汤唯一样在韩国继续活动也大发，希望许光汉能在韩国大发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 K-POP 神降临到基地身上的2012年25岁的基地制作的歌曲 Blue、 Bad Boy、Fantastic Baby、 Monster、 One of Kind、 Crayon、 Missing You、 그 새끼、真的是降临了，当时没有觉得很厉害，但现在看真的是唯一的存在。基地一出歌就是 legend， 什么时候要发表新歌呢？基地应该就是 K-pop 神吧，为什么还不出来？基地休息很久了吧，不能开始工作了吗？好想听你的歌欧巴。说好的今年回归还剩3个月，我们一起等待。